大家好呀，我是云飞。之前我不是分享了很多种无线传输文件的方案吗？都非常好用，看这个数据，大家是真心喜欢。而最近为了拍摄视频，我的设备是越来越多了。我朋友也过来我这儿和我一起办公。虽然我们都是 Mac 电脑，可以使用隔空投送，但传点大文件是真的靠谱不了。传几个 G 的文件能成功的真的没几次。看着我一堆杂七杂八的设备，我在想，有没有一种可能，我把它们都搞成互联互通的呢？不管是安卓还是苹果、Mac 还是 Windows， 都可以快速的访问读写，而且不添加任何的硬件设备，只使用软件或者只使用系统的功能来实现。所以两头皮注入经费，我们开始教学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效果。我最近给工作室也换了红米的 A3300，所以内网的速度是非常快的。我先隔空传送 FineCut 它的安装包，它有 4.71个 G， 我们来看一下它传了多久的时间。隔空投送用了差不多3分半，好，3分半结束了。好，预估时间，可是我没有计时哎。预估时间2分钟啊。哎呦，我们这速度比隔空投送还更快呢！啊，用什么隔空投送？都给我用这个 SMB 对吧？肯定是快1分半了，甚至还更快。哦，完成了，快1分40秒。那么要如何做的呢？我和小伙伴的工作都使用 Mac， 所以我们先来 Mac 的教程。本次采用的方案是 Mac 和 Windows 都有的功能文件夹共享。首先 Mac 需要在设置的用户与群组里面添加一个你用于共享的账户，需要填写全名、账户名称，这个就是你登录的账号名称，然后是密码提示。完成之后，创建账户，在用户的界面我们可以看到一个仅用于共享的用户账号。第二步就是在设置里面的通用界面，点击共享，打开文件共享，看到共享文件夹了不？你可以选择一个你想用于共享的文件夹，或者新建一个。然后我们点击上面的选项，在下方会看到我们刚才新建的专门用于共享的账户，在打开的框框里面勾选，输入我们刚才设置好的账号和密码，这样 Mac 端我们就设置好了。第三步就是复制文件共享的服务器地址，把这个链接发送到你需要局域网内连接的硬件设备上面。Windows 电脑、安卓手机、苹果手机上面我都会演示添加的流程。我们先来添加 PC 端，确保连接的是同一个无线网络。打开文件管理器，在网络端输入我们刚才的服务器地址。这里需要注意的是 ，PC 端的连接需要去掉开头的 SMB， 并且把正斜杠换成反斜杠，确保无误之后回车，输入我们刚才设置的账号名称和密码就完成操作。PC 端实际的速度可以跑到接近50兆一秒。接下来我们来看 Mac 端是如何添加这个共享文件夹的。我们把这个路径给复制到之后，打开访达，直接连接服务器，输入地址，这里就有一个我建好的这个文件夹。然后比如说这个它有 6.28个 G， 我们当然可以直接从这里直接查看。它这个速度取决于路由器的能量有多大，我们可以看一下速度有多快啊。它是可以直接跑满40多兆的一个网速，然后也可以进行直接的调用，相当于一个本地的文件夹了。安卓端小米自带的文件管理器没有连接共享文件夹的功能，所以我们使用 ES 文件浏览器。以前这个文件浏览器贼好用，现在都是广告了。不过永久会员99，如果经常用的倒是可以开。我们在我的网络里面就可以找到刚才的 Mac 电脑，然后点击输入，同样的输入账户和密码即可访问。但奇怪的是，使用手机再搭配 ES 文件浏览器不能跑满网速，速度只有5兆上下。这个原因我个人认为是 ES 文件浏览器中转了一手，所以文件的速度比较慢。苹果手机同样复制服务器的地址，然后账号密码，但它不会直接显示出来，也没有任何的提示。你需要在左上方点击浏览，找到共享，点击进入就是我们今天创建好的共享文件夹，而且和 PC 电脑端一样，速度可以达到40兆一秒左右。6个 G 的文件它需要3分钟。我们来电脑上面看它的这个上传的网速就知道了，它是有30多兆的网速。
我觉得这个速度是正常的，所以用这个方式来进行文件传输，绝对是挺高效的啊。怎么样？这几台设备折腾，只需要第一次，后面在同一个网络都可以使用，还是非常方便的一个小技巧。我之前一直想弄，这次终于给搞好了，不需要安装其他软件，传输速度也非常 nice。我又 get 到了一个日常使用的好技巧，以后传文件就不需要使用中转盘了，可以直接把文件丢进文件夹，然后另一边直接复制出来即可。速度我觉得也还可以接受，就是点几个鼠标的事情。而 Windows 创建的办法我们也在研究，如果需要的话，大家可以留言。需要的人多的话，我可以再出一期视频来详细的讲一讲是如何进行操作的。有一说一，现在的 Windows 11真的是感觉不好用。Windows 11里面夹一点 Windows 10，很多功能都非常奇怪，这也是这期视频没有放 Windows 共享教程的一个原因。希望我今天的体验分享可以帮助到大家优化自己的文件传输体验，让真的是最大输出的动力。我是云飞，希望大家在本期视频里面有所收获，请务必点赞、投币支持，这会帮助我产出更多有意思的视频。要知道，你的支持就是我前进的最大动力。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